行呢，在过去在日据时期是圈野银行，圈野银行是仅次于台湾银行一个非常重要的银行。那它其实是站在一个民间的一个角度，就是在协助台湾的民间这些公司他们的一个资金的募集，所以对于台湾的产业跟金融的发展，其实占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。1920年代的时候，其实是全世界的经济危机，银行让大家没办法产生信任感，所以在1930年代以后所设计的银行建筑，从外观或者是在内在，都必须要让来的客户他们有信任感，他们才愿意把钱寄放在这个银行里面。所以银行的设计里面，特别是外观跟大厅，一定是必须要给人家一个稳重，然后厚实的感觉。可是呢，这个空间有点可惜，是在战后，土地银行因为办公空间的不足，所以把原来的挑高的大厅隔了好几个夹层。那这样子的一个夹层，让后来的人其实无法再感受到气派大厅的那种感觉。所以在这次的修复的过程当中，首先第一件事情就是先恢复原本挑高设计的大厅。所谓的古迹再利用，通常一定要了解过去的功能跟现在的功能毕竟不一样，这个时候呢，对于整个建筑物要重新整理，才能作为另外一个用途。那么至于说呢，它土银它有很多的这个Art Deco 的各种装饰，那个部分呢是它当年呢非常有特色的一部分。那我们在大整修的时候呢，最好不要把它毁掉。好像那个天花板旁边不是有一些浮雕吗？那个都很宝贵，那要继续留。有崩落的，有缺的，我们再把它补好。所以这次的修复工程当中，特别请日本的匠师来台湾做示范跟试作。まっすぐに上げるんじゃなくて、平板にしてあげたら、平板に、ボブに入らないように。所以可以看到过去的人他是用什么样子的智慧跟技术来呈现。那这一次修复的时候，同时也把这个部分再重新的做一个复原。如果依照世界遗产的标准的话，就是说新做的跟原件是必须要能够被区分开，而不是仿作做的跟旧的完全一模一样，那人家无法去分辨历史的真相到底是什么。所以这一次在修复的过程当中呢，其实建筑师是依照世界遗产的修复原则来做这样子的一个设计，希望就是把新做的部分跟原件，那来访者可以很清楚的做一个区别。
般来讲的话呢，古迹的价值不外乎三个价值，一个是历史价值，一个是科技价值，一个是艺术价值。所以土银跟台银跟华南银行跟彰化银行跟其他的银行，它性质上有点不一样，它是跟土地的开发比较有关系的这种借贷。所以这个土地银行的整个精神不能够把它拆掉，而且它某些特征都要把它留住。所以你看它那个柱子上面有那个稻穗稻米的那个符号，这个要保留，代表它是跟土地有关系的。建筑物本来就是属于一个人类活动的容器，从1933年一直到现在，甚至于在这次的修复跟再利用之后，我们期待它还有下一个100年。所以呢，在这个漫长的历史洪流当中呢，其实我们只不过是在这个时间点把它拿来作为博物馆使用。在过去，它曾经做过日本确业银行，然后台湾战后的土地银行。那在未来呢，在下一个100年，它或许还有其他的使用方式，也说不一定。其实我们必须非常谦卑去面对，同时也应该是要非常尊重历史，然后把我们这一次的修复跟再利用，在这样子的原则之下下去执行。同时呢，就是透过修复跟再利用，把文化资产的价值观传达给下一代。那这个是我们这一代的。